就是他们觉得中高空突防或者是在中高空使用直升机这些平台存活率在中俄面前是大幅度的降低，因此它必须改换门庭，更多的是使用低空突防的方式才能够赢得未来战场的主动权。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全少。据今日新闻网站报道，在过去20年反恐作战中，美国陆军的旋翼机，主要指的是直升机往往以较高的高度进行战斗。但美国陆军航空兵作业中心指挥官法兰西斯认为为回避北京的反介入区域拒止能力，美国陆军将改变训练重点，直升机的攻防由高空改为低空，而且要以低空飞行为主。作为总体现代化战略的一部分，美国陆军正在对其直升机队进行现代化的改装。目前其陆军正在建造下一代的侦察直升机以及未来的攻击侦察机。预计2030年左右，这些新的平台即可投入使用，甚至作为未来垂直起降计划的一部分，美军还期望能在2030财年部署未来的远程突击机。当然，这种远程突击机到底是采用旋翼的方式还是固定翼的方式，目前还不得而知。因为如果使用直升机的话，你很难做到远程突击，因为直升机的航程是非常有限的。那么美军未来的垂直起飞跨功能团队是很难做到的，因此它很可能是一种混合的方式，就是既具备垂直起降的能力，同时又具备固定翼飞机的巡航能力。美国陆军未来垂直起飞跨功能团队的主任鲁格少将称，低空飞行更能挑战俄国和中国大陆的 ARDA 能力，后者对于飞得高、飞得快的飞机更为有效。也就是说，中国大陆和俄罗斯所采取这种区域拒止能力主要对付的是中高空以上的快速目标，而对低空飞行的直升机可能效果要变差。这名美军少将强调，在战斗中有各种高度，我们正在利用这些高度差来争取胜利。为新形态战争而建立的新的垂直起飞降落能力，需要在训练上进行许多变革。目前美国陆军已经在改变该军种的紧急程序，已在较低空域进行作战，并思考未来有哪些技术可以进行改良。美国陆军现在已经拟定了25种步骤来提升其直升机飞行员的存活率，这要比先前兰德公司一系列报告中提到的方法还要多。那么归纳一下美国陆军现在的一个新的思维，就是总体而言就是他们觉得中高空突防或者是在中高空使用直升机这些平台存活率在中俄面前是大幅度的降低，因此它必须改换门庭，更多的是使用低空突防的方式才能够赢得未来战场的主动权。那么直升机在低空飞行确实有优势，为什么？因为不太容易发现它，大部分的雷达探测距离都可以达到400-500公里，但是这400-500公里主要指的是中高空以上的飞行目标，而对低空目标而言，它的探测距离会受到地球曲率的影响而大幅度降低。比如说在海平面附近布置一个雷达站，那么它探测海面低空飞行目标的距离大概也就是40-50公里，再远就不可能了，因为已经过了地球曲面了。那么要想弥补这个缺陷，就需要在其远程探测雷达的附近配备低空补盲雷达。那么在第13届珠海航展上，我们可以看到中电科
推出了好几款具备先进技术水平和遥远探测能力的低空布防雷达。它们不仅能够探测飞得很低的目标，也能够大大的增强对中远程目标的搜索和跟踪。何况直升机在低空飞行，尽管它能够起到一定的隐蔽行动的作用，但是呢，它也存在着很多的缺陷。首先，直升机的飞行速度不高，航程比较短。要想在西太平洋地区利用武装直升机对大陆的目标实施攻击，它的起降平台设置在哪里？两栖攻击舰靠近中国大陆，恐怕生存的概率是非常低的。即使是放在第一岛链、第二岛链上，他们的起降场也会遭到打击。那么在第一岛链、第二岛链所配属的这些直升机起飞之后，你能飞多远、飞多快，都是一个大问题了。因为直升机的最高速度也就是每小时300公里左右，而航程呢，大概也就是500-600公里，半径就更短了。因此，美国陆军企图依靠它的先进直升机来取得对中国和俄罗斯的优势，这恐怕不光是20几种步骤能够实现的，还需要改换门庭，换成性能更好的，既具备垂直起降能力，而且呢又具有较大航程和较大载重能力的平台。但是这样的平台可不是一时半会儿能够搞出来的了，何况即使研发成功，它的成本也会很高，从而大幅度的降低它的装备数量。但是不管怎么讲，美国陆海空三军以及海军陆战队都已经在认真的研究中国和俄罗斯目前所实施的拒止战略。但实际上这个名词呢，还是美国人提出来的。但不管怎么讲，我们已经有了足够的手段和战术捍卫我们国家的主权和安全。不管美军采用什么样的新的装备技术，要想在常规战争中达到它的目的，恐怕是非常困难的。因此，不管美军采取什么样的新的装备和战术，最终要想突破中国和俄罗斯坚强的对空防线，恐怕也是无法做到的。好，今天介绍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